姐姐，有没有兴趣和我一起去更广阔的世界冒险呢？刚跑了几圈，觉得有点热呢。怎么了？你的眼神怎么怪怪的？这里很安静吧，是个非常适合思考的地方。我也是在机缘巧合的情况下发现这里的。这个镯子很适合你，可以再陪我去一个地方吗？ 我有很重要的话想告诉你。我我我刚才说的是，我想和你看清每一场流星。这枚小小的奖章，我会永远的保存好它。只要看见，就能随时想起这段时间关于我们的回忆。我一直坚信。 分别只是暂时的，哪怕时间的错落让我们无法一起毕业，我也想牵着你的手前行。这是你给我写的信，等下一次我们再见面的时候，再给我看。我会在不远的前方一直等你，陪你走到终点。 甚至更远。